人家不好了。不好那也没办法。我的那，俺医生说开的这药，我得让今天看看，然后让他再给我打一针。可以打人家，今天休息点，打人家知道吗？行，我顺便把这医疗本把之前那个抵了。这退这查那个退。你在家吧，你别去了，明恒。可打针啊！我去了打针啊。我不打针。你跟着去吗？我不想打针。你打针，我不打针。咦，你咋下来了？咋这么速度呀？我让我给打一针。给他打一针。拿那刚那一小支的，说是2天打一针，2天打一针，那是啥药呀？站管科的。站管科到的吗？哦，打1个星期是吧？去啊！别害怕，明天给你撑，明天在这安慰你，去吧。明天你去。疼不疼？明天看你妈多坚强，看，你看哭的，看你妈可坚强，看。对呀。下次明天打针别哭了啊。好。胳膊打一针，屁股再打一针。这今儿个打了哪一天来？今个后天来。今个明天、后天。对啊。打1个星期吗？你看打几针不可到都啊。好。那别。不再吃了，他拿的那药都不爱吃。你再吃，该拿的药拿药该吃点吃点吧啊。别都吃。像我这种情况，以后就是说得注意别感冒了。你这药想以后治好，只有不可到以后好好的抗免疫力，免疫力提高上你就好了。提高免疫力，抗免疫力，那咋抗呀？吃药。吃药打针，我给你打这个针也有点抗免疫力作用。支气管炎，支气管炎吧以后都是支气管哮喘，支气管哮喘，然后都是支气管，都是那个。北京我又看不看？明天看你妈哭没？哭没？后脊必须得好好早上起啊，知道吧？喝点补气血的、抗免疫力的，都起。爸爸，你给我买这个里吃吗？好吧。走吧。辣椒也不能吃了。好，谢谢哈。这俩医生说了，还得忌嘴、辣椒、鸡蛋、肉不能吃，凉的也不能吃。咱们感觉打了一针，让我吓一跳。再打一针。这能乱打的吗？你不想想？走后边吧。本子拿来没？拿出来。走吧。走，开着走。今天我们家里正式开始收麦了啊！现在正收着我叔家的，等一会儿就是我家的。今天我和我妈在这里等了一上午，还有静静啊，等了一上午没有收到，因为家里这个联合收割机比较紧张，没摊到我们，现在摊到我们了啊！现在就是准备开30车去拉麦去，你在单位上吧？我开了啊！好。少俺狗粒粒挺辛苦的呀。半年都长这些东西。
儿麦终于收了啊！大家看一下啊，5亩的麦，5亩麦收第一车，现在知道往家里拉。今年小麦挺丰收的，大概1亩地至少在1000斤以上，最少在1000斤，产量还是可以的哈。拉几车在那地里面？准备拉3车，拉2车拉完了拉说明咱家的车大。车大，我这一车装8000，2车16000，你还要求这么高？一车3000斤，还得拉。把跑的快裤子发我们。咋来？裤子开闸了吗？哦，那大煤他妈上没上没，就赶紧上去吧。不弄。你不会慢点吗？你到哪来都？到哪来？乐园来。你放吧，走吧。到乐园了。花园下边。花园是。大家好，西瓜这个麦子已经卖完了啊。今天现在是卖的我们家的啊，我们家大概3车，看卖多少钱啊？大概是7、8亩地啊。现在都开始装了啊。应该没少卖，跟去年都没联系，去年只卖6、7千块钱。啊，够了的呀，亚飞。今年卖1万多点，还不来的。喂，1万多块钱吗？ 9亩麦田。妈，钱给你吧。妈，这钱。放了给10号了，这还是给你。这多少钱？我估计这9亩麦，这个单子买都丢了，明儿还领麦种，免费领麦种，这个单子也记住，搁到包里边。领麦种这个。这个留着领麦种。我是10330块钱。我瞅瞅。累的麦种钱给他了，215斤买的给了。给他80那一点。嗯。我给他来了，给他热。这没拿呀，我替你数数。我的。你妈，你钱，你看啊，我也数了，现在也数下这98张，路边的麦种啥说的给他98张。啊，可对呀。别的钱还不给呢，莫言。拿过来。你给我1块钱吧。喂，你要钱干啥？你说太慢了。说的慢。这不是那俩花的一样吗？给了1000块钱。好的哥也。你妈买1张，对不对？我不要。啥不要？我要。那啥意思？明儿话费钱还得给上嘞。话费钱压着留在哪？俺来给我100家的。不要。好，这那个花那个啥呢？去给。有收有拉的。这里这钱再给。说你真记着，这妈给的小费。啥不记？给咱妈妈。我的小贝奶。这全当俺生活费了。啥不别这个。我不给就给你，我没有去压抑的压了。你给拿吧。我这给你，我都没打算要。我知道。我都没打算要，你自己拿着花。拿那1张干嘛？花那个让那也晒这个让那花，我不要都不要。
给。